頌62首34。唐·杜逝。寶剎成高路，以彩映空天。宛轉雲間陽，倒下似紅蓮。霞翻開錦色，香氣合爐煙。飄搖無定所，只為本輕船。遲沼萬影現，傳弄百華鮮。宿夜風吹動，重疊輪黃茵。攀仰無壓竹，結裏錦流尖。何知識中彩，朝福壽長年。